我是陈树英，所以我的朋友都叫我做阿树。这棵树扎根社区18年，不单止茁壮成长，而且枝叶茂盛。今日为了壮大立法会内的民主声音，我陈树英连同黄伟贤、李洪波、王丽常、何幸梅组队参选。多年嚟，我哋合作无间，帮过无数街坊解决问题，改善新界西社区。请支持3号陈树英、黄伟贤团队力争新界西第9席，制衡梁振英，重建廉洁诚信政府。多谢。